Hello，亲爱的小伙伴，大家好，我是李鱼。那么这次呢，我们继续来玩这个恐怖的解密地图啊，也不能算是一个解密地图，它是一个生存、逃脱，综合下来的一个非常非常恐怖紧张的一个地图啊。当然，你看我这个大脸盘子的背后啊，是不是非常眼熟？是个麦当劳叔叔啊，拿着一把刀的感觉，对吧？啊，这个房间到底发生了什么？然后你看这个，我带着感冒，然后呢，在半夜看到这个地图之后，就迅速下载来录制啊。我的助手那只鸡啊，它已经吓得站在狗的头上了啊。我们就不管那么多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规则啊。幸亏我英语比较好啊。Don't touch or break pictures， 也就是你不要去碰或者是破坏这个画啊，那是名家的画，而且画上有灵魂啊。然后这个地图呢需要材质包啊，我按好了啊，材质包这里，然后 Play Forward 1.9版的，然后这些我们都处理好了啊。这是什么啊？回到原位的啊，我一打开这个箱子，你听这个音乐，它就不对劲了啊。然后它这个好像是可以多人，但是吧，怎么说呢？这个多人还是有点问题的啊。这个地图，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本书上说的是什么。啊，警察呢，和这特警呢，已经，怎么样，和2个男人和8个孩子，的身体呢是这个男人，看不懂啊。The same day， 这个没有说什么啊，好像是来到了这个地方，8月啊，July， 7月吧 ，August 8月啊，7月8号，1983年。你工作的第一天，你必须保持在这个饭店整晚啊，你就值班嘛啊。但是这个地方呢，是很早以前好像有个故事吧，你必须跑啊，并且怎么样的，然后 hurt you down and kill 啊，也就是这个地方有灵魂啊，发生什么事，然后你值班这个时候有灵魂，你能活下来吗？这是一个生存下来的地图啊这个感冒了，哎呀。这个值班的时候感冒了呀啊，我们就赶紧开始游戏吧啊！开始游戏，我好慌啊。July 1983啊，这1983年的一个夜晚，我在值班室工作啊，这是个餐厅啊来，谁要宫爆鸡丁啊？谁要宫爆鸡丁啊？壮胆啊，给自己不怕啊，一点都不怕。你们餐厅里就天天放这个梦影人和麦当劳叔叔的人偶吗？在这里啊，非常的诡异啊，不去撸画啊，什么都不去弄。然后现在貌似它好像没有什么东西，我们得触发一下啊，也就是我们需要当一只好奇的小你有病啊！在这个地方，他餐厅怎么了？那是人偶还是什么？这都死掉了吗？啊，这南瓜头不要吓我啊！哎，别动啊！这都打不开啊，这些箱子。那我接下来应该干些什么呢？这为什么这是麦当劳的地方吗？麦当劳的地盘还真好哈！这是什么？打一下箱子。The Trial of MC Donuts Survive until 6点。AI 要活到第2天6点，也就是现在游戏开始了，小伙伴们，游戏开始了。我没有武器吗？他为什么说让我活到6点呢？应该是有什么东西呀。麦当劳杀手！我录你。哎，他好像过了这个地方，他就看不到了啊。那我们先让开一下子，嘘，我们先过第一个门啊，他没有看见我，这是一个车厢的样子啊，这应该是麦当劳的便车。然后我看看箱子里有什么东西没有啊？我不知道是不是应该打这个箱子啊？哎，这地方好像是个通风管道的样子，一个饭店的通风管道。我们跑进这个管道里啊！快！好像是没有饥饿值的，我们只要活到第2天6点就。我看到一个小的麦当劳，在这附近。我后面没有人吧？我看到一个小的麦当劳在这附近啊，是我的错觉吗？小的麦当劳，哇！
那我只要一动不动就可以了，貌似一动不动它就会掉血，你知道吧？然后你必须得四处的乱晃，哇！不要撸画，我们哎，这刚才麦当劳的地方，快跑！那麦当劳叔叔呢？你别走啊！你这一走，我怎么办呢？我鲤鱼该怎么办呢？你们要把我炖了吃了吗？我们饭店做鱼肉很臭的啊！不要过来啊！我跟你说这个生意啊！你为什么要站在那个地方？我哪怕过来也可以啊！你为什么要站在那个地方啊？你们知道吗？我现在是半夜在玩这个游戏啊！我这个音响也在作响，我的天哪！啊！哎，貌似没有什么吧？哎，12点了啊！12点了啊！是12点，也就是说，这是怎么回事？凌晨吗？不是说6点 AM 吗？那怎么12点了呢？已经，应该是活到第2晚。这个箱子怎么换完彩纸包的声音这么恶心呢？我会不会招来他们呢？这什么地方？这是我们的仓库吗？储备一些这个粮食之类的东西吧？啊，没有什么嘛，垃圾麦当劳，垃圾肯德基啊！我找肯德基爷爷弄死你们！哎，我跑到高处啊，这个高处去不了。这么黑啊，虽然说这么我非洲人啊！什么玩意儿？这是死胡同吗？死胡同，这是死胡同啊！幸亏回血啦，快跑啊！妖兽啦啊！这个地方是可以过去，但他过不来，是这个意思吧？啊，懂了。我忘记了，他们这个智商啊，我觉得我这个智商都是有点低的，说句实话。麦当劳叔叔，你什么时候过来的？我得活到6点啊！我得活到6点，我估计他要从那边绕过来了吧？啊，他会不会从那个地方绕过来呢？这地方怎么有门呢？啊，这地方是个死胡同，我能把这个门关上吗？给我立一个标志性的物件啊！哎，麦当劳的薯片吗？我们来先看看这地方有什么美食啊！壮胆啊，一点都不害怕。麦当劳叔叔，你看到了吗？他又过来了吗？他一直在门外啊！你过来呀，垃圾，过来，垃圾啊！我们得四处的走动一下啊！这是刚才那个非洲人过来的地方。那关键箱子里有没有什么东西啊？难道说我就只要逃跑就可以了吗？什么玩意儿？这一个马戏团的吗？这都是我已经被围剿了！这麦当劳好像眼睛有点瞎。1点了！哇，的天哪！你是那个垃圾啊！刚才我不知道为什么麦当劳叔叔要放我一马啊！这非洲人，看到非洲人了，往前走啊！这个地方有个通风管道，哇，快走！没人跟上来吧？跟上来也不管了。这个通风管道做的蛮不错的，这是我逃跑的唯一的机会。我现在怎么陷在这个地方了啊？他这个做的蛮逼真的啊！我们现在应该是模仿这个趴下去的姿势。怎么分这么多的管道呢？这哪里啊？没有红石，还有骷髅之类的，这怎么有血呢？这是我听脚步声啊！来人了，我就赶紧滚。这是什么地方 ？Hello, is there have some people？ 这是我刚才好像来过的地方啊！我们继续往前走啊！活到6点我们就赢了啊！坚持就是胜利，兄弟们，活到6点我们就赢了。现在才1点吧？这不显示啊，现在几点呢？我没有表啊！哎呀，这个看我的表也没有用啊，我是傻叉吗？回到了这个熟悉的地方啊，
这好像是我们一开始的地方，开始游戏的地方啊。这箱子再也打不开了，按钮也没有什么用啊。这是那个麦当劳叔叔跟过来的地方，这是那个邪恶的画啊。哎 ，Hello。Is there any people here? I want to fuck you, every motherfucker！ 哎，你们是无法理解我现在这种紧张的心情啊！我不知道什么时候那麦当劳叔叔的攻击力是2下我就会死啊，2下我就会死。所以说呢，我们要小心一点，然后再加上运气啊，而且要不停的游走，知道吧？要游走。我估计在这里跑酷他也是奈何不了我的啊。但是呢，我怎么总觉得这个地图貌似有一些奇怪的地方没有逛过呢？这个门我不能开吗？啊，又回到这个地方了啊！垃圾地图，垃圾，你们根本都奈何不了我啊！渣渣，哎，咱就是通风管道不停的游走啊。2点了，我怎么觉得它跟这个数字有关呢？随这个数字的增加，它难度会越来越……我这边怎么显示了一个东西呢？啊，这个透明的方块……嘘，你们听到声音了吗？啊！为什么这个地方会来了一个小鬼？哦，我好像在远处能看到他们的一个小名称，看到了吧？哎，这个地方有个小黑点，不知道大家这个视频的清晰度能不能看到啊？我只要注视这些小黑点，我貌似就可以生存啊。这个地图它这个有一点点的啊，对于我这种聪明的人，哎，小黑点呢？小黑点怎么没了呢？这我怎么判定你们的方向啊？哎，走了吗？哦，小黑点，你看到这里有个小黑点了吗？这里有个麦当劳的怪物啊，就在这墙后面，哎，看到了吗？他跟我对视了啊！他冲向我了，我这是作死啊！快跑！我的天！快穿过这座墙，他跟不过来了！哎，他是怎么做到他过不来了呢？垃圾啊！你去找你爸爸吧，我不认识你爸爸。哎，看他头上面的一个点了吗？这个小点就是我可以根据这个小点来根据他看他们的方位啊，但这个需要眼力特别的清晰。啊，而且我现在电脑屏幕嘛，由于我这个灯闭掉了啊，这屏幕相当的，有些灰尘啊，这导致非常的干扰我来判断他们在哪个方位。想要知道哪个是男厕所、女厕所吗？啊，我这得时刻的注意一下。这边是女厕所啊，没来过吧？哎，怎么打开了一个啊？进厕所就必死无疑，我还是不进了啊，因为，哎，这男厕所、女厕所构造一样，你们这什么餐厅啊？难道男的站着尿尿，女的也站着尿吗？这是大厅啊，非常的欢乐啊！看这个餐厅，一看就是，我可以出去吗？敲门，哎，少年，我是一个非常想出，这门怎么也现在一只眼睛在盯着我？这是厨房啊，这是黑人出没的地方啊，经常有一些非洲黑人来骚扰我。我能听到我自己的脚步声，哎，什么声音呢？又是这个逗逼啊！来，我们来看看他长什么样子。哎，我不能前后夹击啊！我不能再聊他啊！3点了，哎，3点了，小伙儿，3点，我进这里就必死无疑。哎，他会瞬移吗？我知道了，他随着这个点数的增加，他这些怪物，这个在的地方都不一样，然后我估计会变难，你知道吧？哎呀，作者心机婊。其实我就想看看里边是什么，你就让我去一下吧，吸引他的火力，然后我们迅速的从这边啊绕到这边，然后穿进来啊，就是这么牛叉。然后这边的铁轨我们好像没怎么来过哈，然后这边有个箱子，我们开一下，哎，箱子开不开？这铁轨貌似也是一个摆设的样子，这个磕到头了，这上面不是天空。我不能在这里逗留太多的样子，这地方感觉总是会有人来骚扰我。我们又来到了一个通风口，哎，通风口里貌似站着一个豆叉啊！我们得活着啊！
要相信自己能活下去的能力啊！走吧，我们就是在这一个餐厅里，不停的跟他逗留，这样子呢，才能活着，一动不动。作者没有傻到像你们那种小聪明你一动不动就好了，鲤鱼，你知道吗？一动不动死得更惨，我跟你讲，哎呀。这作者做地图之前都会想到的，要不然他做这个地图就失去意义了。再说，我既然想要玩这个地图，我就要弄出这个玩出恐怖的气氛，对吧？毕竟你看人看恐怖电影都是有一种心理明明知道它恐怖，但还是去寻找刺激。他为什么这么准确无误的估计出我的路线？然后在那里停下，吓住了我。然后我以为他追我的时候他不追，我以为他不追的时候他就追我了呢。小点声，我不知道这样给你们解说这个地图他会不会听到我们在说话我们小声一点。嘘嘘嘘你看我后面那个狗，还有我的鸡的助手大旺和助手鸡都下在狗脑袋上面了他们都在默默的看着屏幕。看着屏幕前方的我4点了，哈哈哈哈哈，4点了，哈哈哈我靠，激动成这个样子。这是什么？这是谁的尸体？1983年，是83年还是8几年好像1983年。到底发生了什么在这个餐厅？这地方有个人，你看到了吗？他不动他动了他动了，他一直在追我，快点找到那个地方，快点找到一个可以把他隔起来的地方。在这里他过不来了，哎呀妈呀，他过不来了，他应该还是在这个房间我看到那个画了吗？我终于知道作者为什么要做这个画了，让我感觉好像是知道吗？这幽灵好像没有智商他只会在这一个地方。你是傻逼吗？你是傻？过来呀！好吧其实我才是真正的大傻叉看到了吗？他不让我撸画，我就撸我不撸，我害怕地图出现错误。哎呀，我这个打了一个台灯，你知道吧？打了一个台灯，然后附近都是那种小虫子。什么东西在动我还是他，还是这个豆叉。咱就是从哪个地方出就从哪个地方入。反正现在，哎呦我的妈呀！你离我远点吧，猥琐大叔！我怎么感觉有点玩逃生的感觉就是逃生地图。哎呦我的天哪！但是往哪儿逃这没有钥匙，这不科学！完了！死胡同！快过来！那边也是死胡同！完了！那边不是死胡同，但是也有一个怪物你什么时候来的？小朋友不要激动！5点了，我们马上要脱离苦海了。5点了有点这个眼睛也是惊吓的不行了，这个玩具熊后宫的感觉这个地图真的蛮刺激的。爽真是爽我是觉得吧，这个做我的世界的其实都知道挺多的嘛。有的人总是第一集某个系列第一集、第2集、第3集、第4集、第5集、第6集、第7集、第8集、第9集、第10集那个样子，我觉得谁都会看腻的吧我就寻思你们现在应该是小伙伴们不管初中、高中什么，还有小学的，好像现在都已经是放假了吧我就准备在这个假期多给你们弄一些好玩、有趣爽炸天的东西录给你们看。
啊，有些意思啊，你们开心就好啊，这就是我最终的这个初衷啊，是那个中心的中，不是初中那个初中啊，高中初中。哎，一想这个棋艺啊，我们边说边聊，这样子可以让我提一下胆啊。有一个卖什么东西的啊，他是卖高中低档的衣服，然后我就把这个词不是看错了啊，就是意思理解的偏，哎，傻逼，哎，他走了，哎，他不追我了，哎，高中低，他还在追我，等他追完我再说吧。哎呀，哎，这个话还是吓我一跳啊！我以为这个时间越近，他这个距离它会变长啊，没想到还是这么垃圾，他不追我了。我以为是高中的低档服装啊，其实是高中低3个档次的这个服装，并不是说是高中的低档服装啊，我就给意思给理解偏差了啊！快点！其实话说想起这个地板呢，我就想起我玩 MC 在服务器里面建的啊，忘了什么服务器了啊，服务器里建的第一个小别墅里面的地板哦，6点了，哎 ，You survived， 你活下来了，哎，但是 the end， 哦，你这是谁？哇，好像有美丽的星空，哎，这个是 We will see you other day, friends。我会再次看见你，在某一天。你别看我了，我害怕你啊。然后这边是什么 ？Thanks for playing， 谢谢你的游玩啊。这地方是个空的吗？啊，不是空的。这是一个封闭的空间啊。这地图做的相当不错。好了，喜欢我的话呢，就在视频下方点赞并且订阅一下我吧。那么我是鲤鱼啊，我也会最近多弄一些好玩的、恐怖的各种的地图来给大家玩。因为现在大家知道吧，这个我的世界出了 1.9 版之后呢，其实在 1.8 之后，这个游戏的这整体性就非常的强大了，就是基本上一个地图的就是一种游戏，懂吗？就是感觉整个游戏都不一样了啊。有各种玩法，所以说呢，也是敬请期待吧。点一下订阅之后呢，我更新视频，貌似你就会有提醒了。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Tomorrow everything will be fine。